今天我们来讲述《飞鸟集》这本书。这部著作是印度诗人泰戈尔创作于1916年的诗集。作品受日本俳句影响，以325首短诗书写自然与哲理。该作推动了我国小诗运动，深刻影响了冰心等作家创作，被译介为多种语言。夏天最热的那几天，一个中年男人从拥挤的城市出发，独自去往南方的一片海岸。他不知道为什么要去那里，只觉得自己必须离开一段时间。办公室里键盘的哒哒声，地铁车厢里手机屏幕投在脸上的冷白光，出租屋窗台上那盆快枯死的绿萝，这些东西把他压得太紧了。他把手机留在家里，只带了一个布包，里面装着一本薄薄的诗集和2块面包。火车开了很久，窗外的景色从楼房变成田野，从田野变成荒地，从荒地变成海。他在一个小站下了车，站台上一个人也没有，只有一只长尾巴的鸟蹲在生锈的站牌上，歪着头看他。他看了那只鸟一眼，觉得他在对自己说什么，但听不懂。他沿着一条土路走向海边，路两边的草长到腰那么高，风吹过去，草间划出层层叠叠的弧线，像无数只手在向他挥别。海边有一块很大的礁石，表面被海水磨得光滑发亮。他脱了鞋，赤脚踩上去，礁石被太阳晒得温热，脚底像贴着一块刚出炉的面饼。他在礁石上坐下来，把诗集翻开，但一个字也没读进去。风太大了，书页哗啦啦地翻动，像一只鸟在扑翅膀。他把书合上，压在膝盖底下，然后抬起头看天。天空蓝得不像话，不是那种灰蒙蒙的被雾霾糊住的蓝，是透明的深不见底的蓝，像一口倒扣在头顶的巨大的井，井底是海，井口也是海。他坐在中间，上不着天，下不着地。几只鸟在远处飞，不是排成队的候鸟，是随便乱飞的杂鸟，忽高忽低，忽左忽右，好像天空是他们的游乐场，想怎么飞就怎么飞。他看着他们，忽然想起一个句子，不是他书里的，是很久以前在哪本旧杂志上读到的：鸟愿为一朵云，云儿愿为一只鸟。他那时候觉得这句话莫名其妙，鸟就是鸟，云就是云，互相羡慕什么呢？现在坐在这块礁石上，被海风吹了半个小时，他忽然明白了。鸟羡慕云的轻盈，云羡慕鸟的自由。人站在地上，既不如云轻，也不如鸟自由，所以人羡慕他们2个。他脱了衬衫，铺在礁石上躺下来，太阳晒在肚皮上，暖暖的，像小时候外婆的手，轻轻地拍着，拍着，拍得他眼睛睁不开了。他闭上眼，听见海浪的声音，那声音不是哗哗哗的，是更细碎的，更绵密的，像有人用一把很软的刷子，一遍一遍地刷着沙滩，刷掉脚印，刷掉贝壳，刷掉海浪自己留下的泡沫。刷到最后，沙滩像一张刚铺好的白纸，什么也没有。他喜欢这个声音。这个声音不会跟他说话，不会问他你结婚了吗？你买房了吗？你1个月挣多少钱？这个声音只是刷刷刷，把一切都刷平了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他被什么东西惊醒了，睁开眼，看见一只鸟站在他膝盖上，不是停在他旁边，是站在他膝盖上。那只鸟很小，灰扑扑的，羽毛有些凌乱，像刚经过一场长途飞行。它的爪子很细，抓在他膝盖的皮肤上有一点痒，他不敢动，怕惊走它。他也不怕它，歪着脑袋看他，黑豆一样的眼睛亮亮的，里面映着天空、大海和他自己的脸。他们对视了很久，
久到他觉得那不是一只鸟，是某个人托这只鸟给他捎一句话来。他想问他，你是从哪儿来的？你见过什么？你有没有像我一样在某个地方坐着，不知道下一步该去哪里？鸟没有回答，抖了抖翅膀，跳了2下，然后飞走了。它起飞的时候，翅膀几乎擦着它的鼻子，带起一小股风，风中有一股咸腥味，是海的味道，也是时间的味道。他坐起来，发现太阳已经偏西了，影子被拉得很长，像一个黑色的巨人躺在他身后。他低头看了看膝盖，鸟站过的地方还留着一点温热。他忽然想起刚才那句诗的后半段，鸟愿为一朵云，云儿愿为一只鸟。他现在觉得这2句诗说的不是羡慕，是孤独。鸟在天上飞，云在天上飘，它们离得那么近，近到可以互相看见，但它们不是一个东西。鸟变不成云，云变不成鸟，它们只能在各自的世界里羡慕对方，永远隔着那一层透明的怎么也穿不过去的空气。人也一样，他站起来，拍了拍裤子上的灰，把衬衫重新穿上，沿着原路往回走。路过那片草地时，草还在摇，风还在吹，好像他从来没有来过。站台上那只长尾巴的鸟已经不在了，换了一只黑色的鸟，蹲在同一个位置，做同样的事，歪着脑袋看远方。火车还没有来，他靠着站牌的柱子等，从包里掏出那本诗集，随便翻到一页，上面写着：我们把世界看错了，反说他欺骗我们。他把这句话看了3遍，然后把书合上，放进包里。火车来了，他上了车，车厢里还是空荡荡的。他找了个靠窗的位子坐下，把额头贴在玻璃上。玻璃很凉，外面的天开始发红了，云被烧成橘色、紫色、粉色，一层一层地叠着，像一幅没干透的水彩画。有几只鸟从那片颜色里飞过去，很小，很快，像几粒被风吹起的沙。他闭上眼睛，膝盖上那只鸟站过的地方还在微微发热。他决定不把那点热量捂住了，让它自己散掉，散进血液里，散进骨头里，散进今天下午这片无边无际的蓝色里。他会在那里待很久，比他想象的要久得多，因为他会记住，不是用脑子记，是用皮肤记，用毛孔记，用